么？拿碟子，别老胡扯！这些日子我一刷手机刷的，一直那个网上有一个小炒黄牛肉，18秒出菜，网上传的特别火。今天呢，咱做一把啊，是这个吗？是啊，咱行不行呢？咱计时一下，看看咱能做到这个18秒，行不行？行啊，我给你计时，你操作。行，可以。现在咱们简单的说一下啊，好，这个牛肉呢，咱用的是这个天津出的这个，小炒黄牛肉，就是专门做这个炒小炒黄牛肉的这个纯牛上脑啊，咱用这个操作，这个牛上脑了，然后他们是切好的，还腌着底骨了啊，咱也做成一锅出菜啊。那这个挺方便的。是啊，以前呢，咱们干厨师啊，搁酒店里边都是自己切牛肉，切完之后，然后再腌制吧之后再保存。你那样保存的话，保质也就是3、5天，对吧？对过了3、5天的话，它就不新鲜了。现在呢，这样挺方便的。然后来了之后开点即可，这一阵他花了10多块钱呢。那挺合算的啊。行，咱就用这点操作，行吧？好啊。现在呢，我把这个料我介绍一下啊，这边有拍蒜，这个红色香米椒，这个红黄剁椒，小米辣，香菜，这是盐味，这是酱油，这个点的老抽。接下来咱们把这个2个料咱配合在一起啊。来看一下啊，这个盐味还有点白糖啊，都怼在一块儿。咱一锅出菜嘛，咱要的是牛肉的嫩度，把这个调味提前加好，一块就出来了啊。这个就怼好了，然后这个跟这个怼在一块儿啊。一会儿香菜呢咱垫底儿。接下来咱把这个牛肉打开，看看牛肉这个效果。这款牛肉啊，最适合那个大小饭店都比较通用的。这一袋呢是6两，这足够出一盘的啊，看吧。提前腌制好的，保存好的，看着都倍儿嫩，是吧？对，这个牛肉还不碎，挺好。有片呢，看吧，看吧，这一片的看吧，都大片看吧，对不对？看打开之后，你看在那儿不鲜亮，是不是？啊，好，接下来咱们开始操作。开始操作。停！你站着干什么？拿碟子，别动！香菜，你呀，等我好几秒。不是，你看这都30多名了，哪来的18秒出菜？这不是别的不给我拿了当事了吗？自己炒菜炒不好，连我拿电子干不给你干，才个会。